爆！哎，你今天好漂亮啊！哎，叫什么？这杯咖啡，请你喝。透明咖啡。你今天也很帅啊！哇！我爱的手有点干这么好，啊，真香！女人，放下如意，我爱强迫。放下如意。哈，背对我。哪里啊？枪声嘞，再一次哦。哎，这没枪哦。看这枪有什么问题呀？干什么啦？哦，是你呢。我把嘴巴封起来。哇！干什么？数到3进去，1、2、3。打动作。站住！再动我就要开！站住！再动我就要开枪！站住！再动我就要开枪！什么都门啊！站住！再动我就要开枪了！你再过来我就把这个女人给杀了！司马逼魔巴了！我劝你还是放弃吧，想想你在故乡的妈妈，我跟我妈很好哦。喂，找到她了吗？那很好。手机的对面是你妈妈，你拿去吧。喂，妈，我在抢劫啦！干嘛划回来啊？这不是我妈啊！讲什么东西？快点拿回去啊！哎，又是我妈。喂，妈妈，我当到她之后就回去啊。好，先这样，好，拜拜。你到底在干什么？冷静点，冷静点，你想要什么东西？我要100万和一台车子让我离开这里。好，我知道了，冷静点。喂，人质的安全最重要。开始啊，国际电话啊。喂，人质的安全最重要啊。要打多久？谁啊？传简讯给我女朋友。马上就来了。哎，车快到了。车到了。在开什么玩笑？狙击手都已经在外面了，放弃抵抗吧。没看到狙击手啊？到底不会抢劫，继续背对我。不是我，不是我，该谁防住我？你屁股黑黑，没是你。啊？怎么可能？哦，这一箱啊！把枪放下，你们快走。可以帮我们走。快一点，超恶。怎么就抓到我吗？哦。帮拿一下，帮拿一下。哎，什么情形？哎，什么情形啊？没有这一趴，没有这一趴。下去。有。彩色营队，好哎。
你的中场魔术秀。大家都知道，魔术分很多种，传递术、读心术、催眠术很多啊。那我们接下来表演的是魔术中最基本的传递术，虽然很基本，但有些人唱不出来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表演第一个传递术，注意看。3、2、1。超烂！拍手，没关系，我还有传递术的。大家看，手里有这张纸，把它揉成一团，塞到我的手中。你看哦。我们下次再见。别吃可以。教我，教我，好好。久没有来教发了。我希望他们长得又大又漂亮。哎，这边没有菜了，去后面拿些过来。哦，好的，师傅。哎，女人，哎，这里没有菜了。妈的，每次都叫我做事。我是叫你去，不是叫他去吧？啊，可是他现在就很闲啊。你现在怎样？哦，好了，我叫你赶快去啊！好，我去。哦，没事做哎，好无聊哦。还是我来擦一下窗户好了。哎，变干净哎。这谁啊？怎么了，师傅？师傅，我说过之后我们两个的时候，要叫我宝贝吧？彩虹队。好的，那个食材都到了哈。OK，没问题。电梯下楼。好爽。哎，你们两个在干嘛？哦，没有啦。好啊，郑子佑，你去擦碗。可恶哎，差点抓那个。哪个要干嘛？哪个？哦，他的超帅。哇！跟哇！电梯下楼。你的小马塞。什么事？哎，你好，这是我们的菜单，请看有没有需要什么呢？就一个这个，再给你杯水。哦，这个吗？好的，没问题的啦。对啦。对啊。对啊。我很抱歉啊。把我弄湿了。讲什么？大又漂亮啊！开什么玩笑啦？不要生气啊，帮你擦干嘛。我说什么啊？哎，变干净了。
刚刚客人做了什么？抱歉，弄死。哦，真假？还笑？怎么打人啊？你有受伤吗？有受伤吗？快了。妈的，超痛！杜芬，你在干嘛？干你什么事啊？你们是 gay 吗？确实。就知道你是。杜芬属实是 gay。真假？你们两个都给我离开！随便嘛，不要这样啦！我跟你讲，再给我100，拜托。如果道歉有用的话，那还要警察干什么？电梯下楼。什么意思？在干嘛？在干嘛？做什么？彩虹营队。南京中的周场魔术秀2。要传递术，那你拿就好了。催眠术 OK 吗？好，我是南京长明的我小助手，我都觉得可以。那我想说的是神奇哦，接到球的人都接啊，是真的魔术。好，你们 OK。那这位先帮我站起来一下。催眠成功。教我，拜托。读心术 OK 吗？那帮我有这个观众表演一下。小队吗？帮我举手，帮我举手。谁知道？没有人接到。不要不能举手，没差。小梦自愿小队员了。我帮谁正你？那现在我会让你在脑中想1到10想个数字，0到9想个数字 ，OK 吗？可以。好，我再把它写上去。OK， 好了，告诉我你心中的答案是多少？0，数字0吗？对。各位观众，数字0。我们小队了，好，没关系，他也没吹过，来，但是帮我在脑中随便想一个数字，随便没有范围的 ，OK 吗？好，那是66吗？不是。随便你。我们下次再见。到底在干嘛？
没有啦，我很饿啊。哦，那服务员。你好，点菜吗？先点吧。还是你帮我点怎么样？好。来一份这个耶。好，没问题。那个我爸啊，他警察当了很久，所以他的观念可能比较保守。这样子你 OK 吗？我觉得你不用担心啊，我其实一点点紧张而已啊。哦。待会你爸来的时候，要不要再顺便？那你喝够了没啊？哦，不要紧张。我是蜘蛛人。买太多车，不好意思。哎，爸，宝贝好，这是我爸。爸，这是我男朋友。哎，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哎，停下！哎。爸，我就是这么爱他。在我面前稍微控制一下好不好？叔叔班长，你先顶着他吧，冷静一下。好。哎，你爸现在应该是迟到了吧？抱歉啊，迟到了。没事没事。芝麻逼萝卜了，你怎么在这里？王八蛋警官啊！哎，陈佑是你儿子？哎，我儿子也在，这么刚好。什么？哎，你认识吗？怎么可能不认识？这家伙是个混蛋。以前事就不要再提了。你还记得这条疤吗？我在追捕你的过程中，你突然往我身上。哪里呀？哦，就是他被亲出来了。嘿，看什么？总之啊，我是不会把我家陈佑嫁给你们。理解啊。已经团洗手了，做一些小生意啊。什么？做生意？你这种人是可以做什么生意啊？我听说你只不该收一些高利贷而已吧？你那双手是不可能干净的。真的洗手。哎，爸，那他现在手干净了。哦，这家江浙菜挺有名的啊。为什么我要吃你给的东西啊？你自己吃啊！干嘛那么凶？好啦，我吃。都不要吃。我会转寿司啊！老大，朋友帮我倒杯水啊，有点口渴。好，爸。爸，你还要吗？不用，太多了。没有，我们走。爸，其实我有一件事要告诉你，就是我的肚子里面其实已经对呀，你是 gay。哦，对。对啦。我很饿。真的超他妈饿的。哎，叔叔，你不要这样啊！我跟你讲，我真的很爱生蚝，希望你可以成全我们。
对嘛，小孩子的事你管什么？有你的事啊！其实我死都不会同意。不是啊，什么情况？欢迎各位来到最新一期的命运轮盘。来，你去转转盘，如果转到圈，我就同意你们结婚。奥利给！奥利给！彩虹赢队！彩哦。这次表演是魔术里最难的一项，叫念力。这是一个舞台剧的形式，大家就好欣赏。办到的。教我，拜托！到底在干嘛？快擦地板！多里，我明年再见。收下啦！擦地板！电信所在1年。做事了还有人要睡觉哎。 3、2、1，谢谢大家。擦地板！